今天是网红水果雪糕，无从下手啊！老规矩，逮到谁就是谁。哎，先吃这个，第一个山竹雪糕，你看它真的好像山竹，尝一下先。这味道没有山竹的味道，再尝一口。就是比较浓浓的奶油味，尝一下它紫色的部分。酸甜酸的味道还不错。第二个萝卜雪糕，这跟萝卜真的好像。里面是巧克力加奶油。我再尝一下它这个皮，它这个皮吃上去就是麦当劳那种5块钱2个那个。第三个提子雪糕，造型有点像提子，只是这个部分跟刚刚山竹后面那个味道是一样的，就是酸酸甜甜的味道。第四个桃子雪糕，它里面那个核真的好像真那个壳啊。有点水蜜桃的味道，尝一下它那个壳。就是巧克力，有一点点苦。第五个芭乐雪糕，好像芭乐啊。好清新啊。它这个外皮就是巧克力，也是很清新。这几款芭乐最好吃。